这是大哥开了5年的保时捷卡宴，早上起来发现车头趴了下去，去前店后厂检查，发现是空气减震老化漏气了，换新要18万台币。车主问能不能修回去，前店后厂表示无法维修，只能换新件，而且建议2条一起更换。但新款的保时捷减震器订货要5天，车主约好了朋友周末去漂流游玩，等不了那么久，于是掏出手机，通过视频刷到了我们，其实就是塑胶端头开裂导致的减震漏气。我们只需要将这些易损件全部换成新的，便可以解决问题。修好以后跟新的一样使用，价格却不到 4S 店的1/10。换作是你会怎么选择？细胞很快就扣押好了，把机芯与细胞组装回去。你对这个技能感兴趣吗？评论留下666或者联系我们。